好，这里是大摩头精密科技有限公司台中旗舰店。2015年5月28号 ，RG 伽马50Y 型初代大耳廊头罩风镜，cutting 完成哈，水接触角测试哈。我们来看滑动接触角。 好，我们再来看这个静态接触角。往上抛接哈。这水接触角是很完整的哈。那我们即便压它，它还是一颗水接触角。 那如果在一般的没有 cutting 的表面，我们去测试这个水的话，水接触角的话，没有 cutting 的，水就塌掉了，你去压它就散掉了，啊，这脱流芯了，而且拉不起来，回去。 这个表面呢，它的动摩擦系数只有0.12，这是在输水的部分哈，谢谢。